小唐是一名标准的都市上班族，在一家科技公司担任工程师。公司实施责任制，不打卡不算加班费，却要把所有专案进度压在员工身上。他早已习惯晚睡晚归的生活，凌晨12点回家，对他而言不是例外，而是日常。那晚，小唐提着电脑包走进他所住大楼的电梯，电梯门叮一声关上后，伴随着金属摩擦声，突然停顿。他的身体随着惯性晃了晃，按键全都失效，灯光闪烁，像恐怖片一样。喂，有人吗？他按下紧急通话钮。过了一会儿，那头传来老王的声音。老王是大楼的资深保全，年过60，总是穿着一件洗到褪色的制服，嘴里嚼着槟榔，身体有点驼。他今天又多值了一班，从早上7点站到现在凌晨1点。听到电梯出事，他都嚷住：“妈的，电梯怎么又坏了？”便提着手电筒慢吞吞地上楼。但当老王走到电梯门口，看见指示灯闪烁，听见里面传出急促拍打声时，他整个人猛然紧绷。突如其来的惊吓和过度疲劳让他心脏剧烈抽痛，下一秒，他捂住胸口，倒在电梯门口，一声不吭地走了。小唐还在电梯里喊：“老王，你来了吗？快开门了！”没有人回应。1楼住户阿姨被吵醒，披着睡衣探头出来，看见倒地的老王，吓得赶紧报警。警察与消防队接报赶到，见地上有尸体，电梯里还有人，现场顿时陷入混乱。警察透过电梯门安抚里头的小唐，但他早已情绪崩溃，语无伦次。不是我害的，我只是加班，我只想回家。就在此时，新闻台也闻风而来，一台 SMG 车横停在大楼前。主播架好脚架，对住镜头开播。我们现在所在的是北市某大楼，一名男子受困电梯，同时现场惊见保全人员暴毙，真相尚待厘清。警察被记者追问，消防队员在人力不足情况下手忙脚乱，住户们在背后议论纷纷。你看吧，我就说这电梯早该修了。那保全都几岁了，还在值夜班，也太可怜了。那个工程师该不会杀人吧？整整2个小时后，电梯门终于打开，里头的小唐双眼睁大，脸色苍白，已经处于休克状态。救护车呼啸着把他送往附近医院，医院急诊室内却也不平静。我们1个月只休2天，加班都没给加班费。护士小云气得把病历往桌上一拍：“你上次调去外科，第1天就插错管，差点害人送命，还想谈加班费？”人事主管冷冷一笑，语气充满威胁：“我根本没受过训练，科别一直调，谁能适应？都没交接，我是人，不是机器。”小云眼眶发红，还没争完，救护车抵达。急诊患者是男性，休克状态，疑似恐慌过度，是小唐。小云立刻擦乾眼泪，拿起针筒与导管，熟练地推住病床，冲入抢救室。他一边操作，一边低声对自己说：“你一定要醒来，我不要今天又变成医疗事故。”病床上的小唐眼皮微微颤动，心电图从一条直线跳出了一个波峰。凌晨3点，医院窗外的天空仍是一片深蓝。小云坐在休息室里，看住墙上的时钟发呆。今天又过去了，但工时与压力还是如影随形。而小唐躺在病床上，终于脱离险境，他的眼睛微微张开，望着天花板，第一句话竟是：“今天几点了？我专案来不及了。”小云忍不住笑了，那笑中满是无奈与酸涩。这座城市没有谁能真的休息，只有机器在运转，人只是耗材。窗外雨冷冷地下注，等待岛屿天光。